什么叫做煞煞去哈？也有人要来暗杀阮公主的性命，这个人命半天，啊你也毋是无看见啊啦哈？啥物叫做煞煞去？公主啊，咱来去关衙门甲伊告。无咯，慢这是嘞。哎呦，冤家，你听我讲一个啦，听我讲一个。啊，公主，实在是安尼啦。拄则迄个吼，或这张虎啦，是咱本地恶霸，伊都想讲要带咱联军的无，啊，所以定来遮伫咧惹麻烦。伊实在毋是讲要来暗算你啦，实在是，公主，望你高抬贵手，莫计较啦。一来吼，你爱伊袂起；啊，二来若惹官府去，我这个彩虹楼生意都煞免做，拜托一个啦，拜托一个啦。既然甲安尼。甲某莫追究就是。顺啊，行先。无喏，等你慢车是走啦，唔通走啦。啊，人阮联军的吼，都准备酒菜要奉陪你。啊，伊唱几底啊曲较有兴趣。好啦，好啦，吼，你若全咧出去吼，阮这长安城第一美人，迄个面子都拢总扫地啊咧，吼。你是无介意阮联军的是？好啦，联军的啊。啊，等无紧请公主去楼顶，啊，该敬几杯啊啦！较紧的讲，甲公主，请。无咯，嘛这是你啦，冤家啊，真济，我叫查某陪你，来恁啦，来恁啦，出来啦，嘿嘿，啊，真济啦。该奉陪一下，好啦，用杯，来子。哎呦，公主啊，救命了！我带一底仔去来孝敬你。军风华绝代，有中安第一美人之称。我敢担保，你一定会去学袂去。公主，我知影，你见到我，你感觉真失望着。其实我毋是当练军，我叫做金香，我是当练军上介好的姊妹啊。那安尼你为什么要冒充当练军的名呢？这是保姆的意思，伊认为讲你是一个在心爷，袂当互你安尼出去，因这想这个办法要来留你。哦。
正迄个恶霸叫做张浩，伊一直想要带我围车，也毋过我毋肯答应。伊使来误会讲，我甲金庸讲，你继续搁讲落去。总讲一句，这就是因为嫉妒，伊才会要来暗算你。拄则保姆就是惊爱讲，我冒充党内军去互你发觉着，毋才会拜托你讲，莫去追究伊。金香姑娘，多谢你坦白对我讲。林君姐姐对我遐尔好，我实在不应该来冒充伊。当连军为什么唔肯见我？林君姐姐3日前就已经离开彩虹楼，伊去华阴去找文公主。文公主。就是长安的财主文洪波。哦，文洪波啊！连君姐姐伫咧歌楼卖身，6年的期约已经满啦。伊决心讲要找一个如意郎君来去从良，也毋过保姆伊的意思，爱有一笔真丰富的聘金。伫咧2月15日迄一暗，保姆摆一个相亲的宴席。你是阮当连军姑娘来啦！真水嘞！水了，是。当姑娘小心有礼，当姑娘小心有礼。连军诶，咱中安城爱慕你的人虽然是真多，人我吼嘛特别为恁哦，你看，就这多，这么多财主，这不但讲相貌英俊，还又个家资万贯的大富翁，看你爱倒一个，去啊，去甲选一个啊。
人安尼来遮创啥？也若安尼，这个公主来创啥呢？嗯，人因是来相亲的讲。我也是来相亲啊。哦哟，你穿到这身躯，啊，都想来遮要娶阮连军的哦。有何不可？来面的人啦，来面的啊，较紧的啦，将这个赛鬼给抛出去。对，无伊。公主。不敢进门里，开口求亲何勇气？不怕受了受灵气。迄位衣衫褴褛汉士，无非是文凤婆。文公主打扮做一个落魄的汉士，伊的目的就是要来试探连军姐姐伊的志节甲伊的眼光。连军姐姐讲要嫁予伊的时阵，伊才讲出伊就是长安的财主文凤婆。真是一段如诗如画美妙的恋情。迄一暗，明月东空，财主甲美人在定亲，伫个月下，毋知献煞偌济人。天
组团的金川座位定立，可见伊文洪波才是真心伫爱伊当连军为妻咯。实在嘛奇怪，当初文公主要走的时阵，伊有讲好势一个月内就要来迎亲，也毋过即马已经拢2个月啊，伊一点仔消息都无。唉，连君姐姐逐工都咧想，伊伫迄3工前才带玉珍去华阴馆找文公主。看来当连军不但才貌相传，志节坚贞。以往我也该估计了太轻了。哦，是你认为讲外楼的女子拢袂对人动真情性？啊，无怪你会安尼想啦。其实，伫个我的看法，文家人哦，伊嘛一定是即种看法。要若无是安怎，文公主一直还要来迎亲。唉，连君姐姐，你实在无应该遐尔啊突然就去文家。你是毋是死噶？无错，你是要创啥物？有人去关野密报讲你是直连大道，你是中安城要来做啊？什么人大胆？敢来诬告甲某？有啥物证据？不管有证据啊无证，先来见管老爷才讲。阿文，走。